金英权离队，信息时报讯记者白云26日下午 ,J 联赛球队大阪钢八关宣恒大前外援金英权的加盟，曾效力于东京 F 斯、大宫松鼠、广州恒大等队的韩国中后卫将身披19号球衣重返日职联，在大阪钢八将携手自己的国家队队友黄义柱。现年28岁的金英权自2012年其以250万美元的身价加盟广州恒大，在中超效力的6年多时间里，金英权随队一共获得2个亚冠冠军、6个中超冠军、2个足协杯冠军以及一次超级杯冠军，并于2015年获评韩国足球先生。也可以说，金英权是广州恒大和中国足球培养出来的韩国顶及中卫，先后师从里皮、斯科拉里、卡纳瓦罗等名帅。年金英权随韩国队参加伦敦奥运会，获得季军。此外，金英权还随韩国征战了2014年巴西世界杯、2018年俄罗斯世界杯，并在俄罗斯世界杯小组赛最后一轮打进一球，帮助韩国2-0击败卫冕冠军德国。这粒进球也是中超球员在世界杯赛场上取得的首粒进球。在中超颁布了助4-3的外援政策之后，在过去的2018赛季，金英权失去了出场机会，下半赛季更是没有进入一线队的注册名单。但尽管如此，跟随预备队训练备战的金英权还是保持了不错的状态。在韩国队本届亚洲杯的比赛中，金英权场场出战，表现相当稳定。在孙兴敏尚未归队之前，韩国队的队长袖标也戴在了他的手臂上。金英权寻求离队早已不是新闻，恒大方面也一直表示不会为这位效力球队多年的功臣设置任何转会障碍。此前曾有消息表示有法甲球队有意引进金英权，不过最终未能成行。俱乐部知情人士告诉记者，金英权的心气一直还是比较高，而且他确实也有能力，所以转会成功与否，还是看他去到新的俱乐部能否在个人待遇上达成一致。今年冬天，恒大已经处理完高拉特和金英权的合同问题。新赛季恒大为了征战亚冠联赛，依然准备了一名外援备胎。上赛季效力于韩国 K 联赛亚军球队庆南 F 斯的中后卫朴智水，北京时间26日凌晨，在迪拜进行冬训的恒大进行了首场热身赛，以0-2不敌斯洛伐克劲旅日立纳。朴智水在这场比赛里首发登场。据韩国媒体斯波特斯东家报道，朴智水是以200万美元的身价加盟恒大，双方签约两年。24岁的朴智水曾入选韩国国家队，但是本届亚洲杯落选，是一名防空能力强且意识出众的中卫，可以弥补恒大防空能力弱的问题。在恒大外教训练体系下，朴智水能否成长为新一代韩国后防中坚力量，值得期待。同时，在昨晨的热身赛中，巴西三叉戟保利尼奥、塔利斯卡和阿兰悉数亮相，可以说这三名巴西外援在新赛季全部留用的可能性也相当大。恒大新赛季阵容或仍以稳定为主。